大家可以透过画面看出啊，走在这落羽松大道里啊，可以享受到被两旁落羽松树包围的感觉哦。不同，这里呢比较像是在森林间游走，看着周围的落羽松树啊，有种被树包围的感觉。走在这森林间呢，会让人心神宁静哦。是，我们来到了山坑生态公园。山坑生态公园在山坑老街附近。由于上次这里举办活动而无法拍摄，这次呢我们就特别回到这里介绍给大家。来到生态公园就会发现，这里不止景色好，场地也大。正如修嘎所说，是个适合带小孩子来玩的好地方呢。时长有限，请点击下方链接观看完整影片。